欢迎收看优视焦点新闻，我是张志斌，一起来关注今天9月10号星期四的重要新闻。国务院发布的移民排期表 Visa Bulletin 出现了重大的改革，在从今年10月开始的2016财政年度，新设定递件排期，允许美国公民及移民服务局 USCIS 提前接受部分亲属移民和职业移民的绿卡申请 I-485， 可以先行审批，等到移民排期有效的时候再发出绿卡，从而大幅缩短等待的时间。移民排期表从10月份起将有两个表格，将原本表上的优先日期 priority date 一分为二。 A 表格是移民签证的最后批准日期，也就是移民排期 application final action dates。 B 表格则是可以递交申请的最早日期，也就是递件排期 dates for filing applications。 是否使用国务院的递件排期，由移民局依据年度名额的使用进度自行的决定。移民律师表示，以往只有在排期到了之后才能够递交 I-485 的申请，如今凡是 I-140 获得批准的申请人就可以根据递件排期表提前递交调整身份的申请，当事人可以提前转换工作，家属可以提前就业，全家也可以提前取得回美证。不过提前递交的申请不会被提前批准，申请人还是要等到移民排期到了之后才能够取得绿卡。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克强10号上午在夏季达沃斯论坛开幕致辞的时候强调，中国经济不会出现硬着陆，中国政策调控工具箱里面的工具还有不少。他表示，资金池里的水已经太多，关键是怎么用才好。李克强表示，中国经济增长稳定的基本面没有改变，有能力实现今年主要经济社会发展的目标，只要有比较充分的就业与增长同步的居民收入，环保有所改善，中国经济增速高一些或低一些都可以接受。中国今年经济成长乏力，又接连出现股市大跌与人民币突然贬值，让外界质疑中国经济发展是否已经失控。对此，李克强表示，中国经济上半年7%的增速比以前两位数增长的绝对量都要大，中国近年来并未超发货币和大规模强刺激。他指出，中国经济结构调整正在进行，上半年消费对经济增长贡献达到了60%，新的经济增长动力正在形成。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在网上声称挟持了一名中国人以及一名瑞典人，并且要求赎金，中方表示消息仍然在核实当中。伊斯兰国的网站登出了两个人身穿黄衣的半身像，并列出了他们的姓名、出生日期和地址。中国大陆传媒报道指称，中国人质是50岁的樊金辉，他曾经开广告公司，而公司注册的地址与伊斯兰国发布的资料一致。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洪磊表示，正在了解核实有关报道，并重申中方坚决反对任何针对无辜平民的暴力行为。而另一名挪威人质则是40岁的奥夫斯塔，挪威首相已经证实他是挪威公民，1月底在叙利亚被掳走，相信是伊斯兰国所为。人质随后经过了多次的转手，辗转落入了不同的组织，但他表明挪威政府不会因为压力屈服而支付赎金，否则只会让更多的民众被绑架。日本关东及东北地区受到了爱桃台风影响，持续的降下大雨，茨城县的鬼怒川10号下午决堤，洪水涌入了长冢市区，被禁区域达到37平方公里，造成至少7个人失踪，6900多户的房屋被洪水冲毁或是浸泡。自卫队、警方及消防人员出动了直升机救援，救走了200-300名在屋顶或是楼上避难的民众，有31000多名灾民已经到学校以及社区中心等地暂时的栖身。茨城县、栃木县及千叶县连日来的大雨，使得至今已经有94万人紧急疏散。首相安倍晋三要求全力动员救灾，日皇明仁及皇后美智子也对灾情以及灾民的生命安危十分的担忧。以上新闻由优视频道制作，感谢您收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